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爱豆芭芭拉，接下来我要来回答一些新闻对我好奇的问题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今天一开始特别的开心。第一个问题是最喜欢我的哪一首歌，是我本人喜欢哪一首歌吗？就是其实都很喜欢，然后呢特别是这一次新发的歌，然后呢如果要说最爱的话，可能是在这张专辑里面即将要跟大家见面自己创作的那首歌曲。第二个问题是七佑为我做过哪个事情是最让我感动的。我觉得就是不管是我拖了多久吧，其实大家都还在等我。我就觉得哎，其实很感谢大家那么耐心等待哦。第三个问题，给西柚的唱功打分。我觉得永远都没有一个极限，永远都是最高分，然后一直都在进步。你们这一次会唱了吗？会。这一次我歌词我背的不是很熟。我会。对，用三个形容词形容一下我心中的西柚：善良、温柔、大方、可爱。到哪里了？第五个问题啊，会不会存西柚们做的表情包？我本人比较不会存，可是呢，我身边的每个朋友都会默默的发给我，然后就是特别是。每个人，吃火锅必点的食物是什么？有菜单吗？给我勾一下。小酥肉。没有啦，我平时一定会点的就是
虽然对于减脂的人来说有点不太好，可是我一定会点它，就是米饭。啊？因为呢，我绿绿油，最爱会消失。其实你们信吗？最近我拆的一件快递是，哦，最近买的帽子比较多，然后会，因为他们一直说我戴一样的帽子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些帽子，可是还没开始戴。我最近在追的一部影视剧，最近《行尸走肉》做出了另外一个什么外面的世界是吧？刚上了第一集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。我最近最开心的一件事情就是见到你们哦。我也是。啊？我也是。那你们的语气好像不是很想听到吗？我也是。你们，我都见到你们了。我们也是。我最近最难过的一件事情就是，也不能说难过，我觉得是，是那种感慨吧。然后就是我前天晚上终于把这张专辑的最后一个部分完成了，所以就会觉得，哎，这么一路走来，其实会非常哇，真的好久。大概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这些十个问题都回答完了，也不知道你们还有什么问题想问我的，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哦。其实我们直播弹幕那些都会看得到你们所有的留言。然后呢，对，一定要关注我们今天的电台，听我的歌。很开心可以在这里和大家一起分享我的小秘密，希望大家可以一直支持我的音乐，然后继续等我哦。然后更多的音乐故事和好玩的内容，请大家在 QQ 音乐搜索“见面吧电台”持续关注哦。谢谢。